小牛劝败时间。天哪，你也买太多了吧？就Jeffrey傻眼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我来俄罗斯之前呢，我就想说，哈，俄罗斯到底可以买什么？这边有我自己搜寻的，也有当地朋友推荐的，所以呢，以下是我个人今天要推荐给大家的，来俄罗斯必买鱼子酱。鱼子酱，那就是因为俄罗斯呢，他们有产非常多的鱼子酱，像是鲟龙鱼就是比较贵一点点的，但是如果你想要平价一点的话，你就可以选择这种鲑鱼软的。你知道它多平价吗？1000卢布。什么1000卢布？这个大概160卢布。160卢布啊，超级便宜的，所以才必买啊。哇，哎，那它的晶莹剔透，看起来就好想吃哦。这我觉得应该要比日本更便宜，对不对？便宜很多啊，好吗？那这个真的就是当地朋友推荐的冰淇淋。哦，就是外面有一个就是巧克力的脆皮，我那个里面好像在吃那个 cheesecake 一样。对，就里面那是 cheese， 真的是。然后平常就是很爱吃 cheesecake 的人呢，就可以就是随时随地带着。哦，爱吃的时候就拿出来，为什么呢？抱歉，很可惜。为什么呢？这个我们带不回台湾，因为它会融化。啊，对，它要放在冰箱里面。你知道它多少钱吗？这个37块卢布，怎么那么便宜啊？说到俄罗斯，你一定会想到的就是伏特加。你知道我们在逛那个酒柜的时候，到底有多夸张？好夸张！我真的看见那，就是当然是卖酒的，8排以上。我们在那边还要排队哦，就是我们在看 Vodka 的时候，是很多人都同时也在看，就知道他们到底有多爱喝酒。今天呢，我们买到了一个是最特别、最特别的什么？蜂蜜辣椒 Vodka。我觉得比这个原味那个 Vodka 更好，就它其实有多一点点风味在里面。我觉得它为什么就是不会那么辣，那么就是顺口，就可能是因为那个蜂蜜的关系。但是我平常其实不喝烈酒，所以我可能还是比较适合这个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就是他们传说中儿童界的 Vodka。儿童界的 Vodka， 其实它不是伏特加，它其实是黑麦发酵，所以里面其实有淡淡的酒精浓度，大概是1-3%。这个好喝哎。它喝进去其实没有像可乐的气这么多，然后甜味也没有来得它这么浓，但是它其实就是口感蛮像汽水，然后有一个淡淡的那个麦香味。最后我们吃了这么多东西，我们还是来刷刷牙吧。为什么要刷牙？你那么有那么良好的清洁习惯，你知道这个是多酷的东西吗？这是什么啊？这个是俄罗斯的太空人在用的牙膏，哎，你就直接把它涂在牙齿上，它是保护牙齿的作用。哦，就好像帮那个牙齿做飞手一样。它挤出来好像蜂蜜哦。对呀，能转换吗？这样是啊。你这样很像在抠牙垢，你知道吗？对啊。我真的没有看见俄罗斯人每天做这个事情，因为是太空人多了吧。这个牙膏可是苏联时期真正为太空人量身打造的，先用第一剂刷完后，再把第二剂涂上牙齿表面，据说对治疗牙龈发炎非常有用，所以就算价格比一般牙膏贵，还是很受到当地人的喜爱哦。还有一个小秘诀提醒大家，俄罗斯很多超市都是24小时营业，但为了防止国民饮酒过量，通常到了晚上9点后就会禁止买酒，想要扫货记得算准时间哦。